这究竟是一种怎样的煎熬？当纵然时隔久远，也依旧熟悉的前奏响起的时候，我却突然不敢去接他递过来的麦克风。这似乎只是一种发自本能的行为，说不出有什么理由。也许是因为我的懒散吧，就当是因为我的懒散吧，亦或是别的什么吗？比如害怕在从他的手中接过麦克风时会不小心触碰到他纤细的手指，那定然是冰凉的，和他此时脸上的温暖微笑正好相反。不喜欢那样，所以又或者如果我不接过麦克风，歌的前奏是不是就会这样永远的循环下去？歌声是不是就不会响起？所以是不是也就不会结束？这样的话，说不定我就可以一直和他待在一起，待在看看将他和我围起的小小城堡。我可以聆听他的心跳，那必然不会败给花儿们。我可以感受他的气息，郁闷的风信子的芳香。甚至只要我愿意，我便可以一把将他揽入怀中。庆幸的是，当我从他的身侧轻轻环住他的柔软的腰肢，他的身体也只是微微的抖了一颤，竟没有如我担心的那样将我推开。所以哪怕歌曲已然过半，不慌不忙，不紧不慢，不大不小，不清不楚，不明不白，不知不觉。如果是在平时，我想我一定会去辩解，这并不是我真实的歌唱水平。可当我对上他忽然投在我脸上的柔和目光时，我却犹豫了。也许我并不会去辩解，毕竟我从来都没有去辩解过什么。不要再这样看着我了，心就这样被他的目光所刺痛。那目光越是温柔，那痛就越是强烈。他就这样亭亭玉立地站在我的身边，宛若女神像一般为我举着麦克风。直到一曲终了，他才缓缓地握住我勾在他纤腰上的手，开口说道：“走吧，都结束了。”“都结束了。”这是他和我早已约定好的事情。我突然很想问他，如果我反悔了，约定是不是就可以无效？
可是说不出口。面对我的无动于衷，他略显无奈地叹了口气，指尖轻轻地划过我的脸颊，没有再说任何一句，便只留下了我和我脸上渐渐消散的酥麻。所以这究竟是一种怎样的煎熬？去那之后已经过去了多久呢？十年了。早上好，庭伟老师。早上好。可能也不能这么说吧。秦薇老师，你又变漂亮了。不可以拿老师开玩笑哦。30，可真不是什么好数字。我大概是成不了那种有威严的老师了吧。也不知道棉雪到底起床没。
不会新学期开学第一天就迟到吧？啊，要不是看在棉雪帮我做饭的份上。主任，早上好。为什么呢？应该不会的，毕竟。各位老师，各位同学，早上好。我是由校董事会直接指派而来，很荣幸能够担任玲花的校长。竟然是新校长吗？
真是的，新学期第一天就被批评，还是被新来的校长。会不会留下不好的印象啊？唉，真不能再那么宠着他了。做好班主任的本职工作，争取不要再和新校长扯上任何关系了。对不起，我没有注意。没事，我也有责任，我帮你捡。谢谢。你刚刚说不要再和谁扯上关系了。啊？是在生我的气吗？虽然那并非我的本意，不过如果晴薇真的不想再和我有任何关系，我会很伤心的。啊？到现在还没有认出我吗？好久不见。已经快十年了吧。此话，你变得更漂亮了。笨蛋，时隔近十年的再次相遇，你的开场白就只是这样吗？嗯？子画，我好想你。我也是。
庆伟，你蹭得我好痒啊。再让我抱一会儿，就一小会儿。喷了香水吗？没有。好香啊。可能是沐浴露吧，下次送你几瓶。好。对不起啊，把你的衣服都弄湿了。没事，别在意。不过那些表单啊，好像都弄脏了，我等会儿再去打印一批。不过还是得把这些先收拾好，毕竟在校长面前乱扔纸屑可不仅仅只是口头批评就可以了事的吧。你果然还在生我的气。对啊，我就是在生你的气，明明早就认出我了，为什么要装作不认识？因为那时候不是还有外人在场吗？毕竟我才刚刚上任，还需要稳定人心。要是这时候和秦伟你关系太近，难免会对你有些影响。我错怪你了，对不起。秦薇这么通情达理，解释清楚就行。就像当年，那个，之后有时间再聊吧，我要听听子画这十年是怎么过的。不过现在我还要去上课，一不小心就耽误了这么久了呢。谢谢。那秦伟你先去上课吧，想找我聊天的时候就直接来我办公室好了。这可是你说的，我不会把这话当成是客套的哦。紫苏，知道吗？你的他，我
回来了。